房子过度装修就是把钱扔进大海了。房子是用来住的，不是用来展览的。如果你想省钱，又不想影响品质，你就听我说。如果你不把自己的辛苦钱当回事儿，那你就直接划走吧。这个视频呢，它不适合你。刘老师做了30年的装修，谁都知道，客户花钱越多，我赚的也就越多。我不让我的客户过度装修，不是我不想去赚钱，而是我不想让我的客户花钱买后悔。毕竟，客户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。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才是正理。首先，我们来说一说墙面，不要做什么复杂的造型，你就简简单单刷个乳胶漆。但是你要记住了，颜色越统一，越不容易过时。白色的乳胶漆用着不调色，那是最经典的啊。还有就是没有实际功能的东西，你不要用。比如说硅藻泥，都说可以吸甲醛，它是可以吸收甲醛，它是只能吸附，但是不能分解。它吸附到墙上，实际上呢，你家还是有甲醛的存在，存呢就是智商税。还有护墙板了、壁纸、壁布，价格高就算了，关键是呢，甲醛还容易超标，特别是墙纸、壁布，用不了几年就发霉、翘边，你又得去折腾，又得去重新维修。第二个，电器的功能越简单越实用，你就说这个电动晾衣架吧。语音控制啊，什么消毒、烘干，各种功能是越来越多，价格呢也越来越贵。实际上呢，它主要的功能就是晾衣服，有个晾衣架功能就足够用了，既经济又实惠。要个语音控制、消毒、烘干啊，多加你个大几百，那不是有钱烧的吗？还有就是油烟机，你只要考虑它的风压还有电机就足够了。什么彩色的液晶屏啊，语音声控啊，华而不实。油烟机呢，就是排除油烟。你家的厨房又不是 KTV， 做饭还需要什么灯光氛围吗？只要油烟排得干净，那就是王道。第3点，瓷砖，不要去迷恋什么大品牌。其实现在瓷砖的生产水平已经很高了，不管你是买几百块钱一块的，还是几十块钱一块的，它们的本质都还是瓷砖，生产成本绝对不会相差几倍，甚至是几十倍的。那些花大几百买一块瓷砖的，纯就是冤大头。工厂的广告费都是你们来付的，你只要选择广东佛山产的全瓷的瓷砖，就不会差到哪里去。你去那大品牌店里看看啊，这一看它确实好看，但是人家呢都经过什么了？抛光打蜡，再加上灯光照射、氛围灯的效果，但是贴到你家不一定啊。还有呢，就是750乘1.5米的那个瓷砖，那都是给超大户型准备的。你家房子180平，套内面积呢就更小了。再摆完家具，你还能看到几块瓷砖？你就用个800乘800的规格就完全够用。再做个同颜色的美缝，效果那一点不比750乘1.5米的差。预算你得省个大几千块吧？你把省下来的钱去升级一下你家里的家具，它不香吗？毕竟轻装修重装饰啊。第4点，定制衣柜，除了呢你要考虑环保，还要考虑使用功能。你觉得那些定制的大品牌就一定很好吗？他们的板材不也是板材的工厂拿的货吗？然后呢再自己加工而已，你说它能好到哪里去？自己选一个品牌质量好的板材，然后呢找本地靠谱的定制工厂去做，品质一点都不比大品牌的差，而且至少能省个30%的成本。全屋定制的核心是什么？设计和服务。只要把这2点你把握好了就足够了。第5点，厨卫的吊顶，你就用铝扣板300乘600规格的，价格呢非常的实惠，基本上不超过100块钱1平米，连工带料。什么大品牌的集成吊顶，什么蜂窝大板、石膏板吊顶，咱就不要用了。为什么？厨房油污重，时间久了，它自然就会发生发霉挂污的问题。关键是万一楼上漏水，你还得拆吊顶，那多麻烦呢？你铝扣板它坏了，它也非常好维修，这就是好处。然后呢，以后你家有油污，它也好擦好打理。所以装修一定要理性，我们轻装修重装饰。装修最重要的是让你的生活更便利实用，千万不要过度装修。嘴都说干了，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